各位的兄弟姊妹，感谢主，咱搁再来到主的圣日，咱适合借着这个网顶的崇拜来敬拜上帝。咱虽然无面对面、无见面，但是咱仍然有可能借着电脑咱来伫遮敬拜上帝，将神的话讲出来，互咱大家伫苦难当中，伫各款的问题当中得到安慰，信心得到坚固。因为神的话语也是咱脚前的灯，是咱路顶的光。上帝话语增加咱的信心，增加咱的安慰。咱感谢主上帝供给咱伫这灾情当中互咱身躯顶面所使用的，甲心灵顶面所使用的，拢得到上帝的帮衬。咱感谢主今仔日咱来到神的面头前敬拜，求神甲咱同在，求圣灵来运行伫咱的当中，借着伊的话语，互咱诚做属灵的粮食咱适合头祈祷。亲爱的主，阮感谢你看顾保守阮经过一礼拜，伫这礼拜当中得到主你的保守，得到你的看顾，并且供给阮伫肉体顶面甲心灵顶面的需要。多谢你，阮也为着伫苦难当中的人祈祷。这个时可能有真侪有人伫病厝当中或者是伫家中当中伫咧养病，求上帝你甲因同在。求你的灵亲自安慰因，互因得到信心，知影这个世界有苦难，但是伫主的内面有平安。主耶稣已经得胜了世界，咱伫伊的内面也要向这环境、向世界来夸胜，毋是靠着咱家己，那是靠着上帝的带领带领，靠着主的恩典，咱来继续落去，一直拉到见主的面。所以，阮来到主的面头前来祈祷，来望你的怜悯，得随时的帮衬。求上帝你来看顾你的这行儿，阮来祈祷，奉耶稣的名求，阿门。何时不要惊怕，天父必
各位兄弟姊妹，咱这礼拜所要讲的题目，就是关于约伯约伯一个坚守坚持信心到底的人约伯是一个坚持信心到底的人。所以今仔日咱要讲的主要的一个人物，就是约伯这个人咱若提到这个约伯这个人咱就知影咱要讲的主题是啥物，就是讲到两字苦难，也是试炼。苦难就是咱伫地顶拄着的真侪灾难的代志，试炼也是各款的问题要试炼咱的信心。关于这个苦难这两字的这项代志是从古早时一直到今仔日一直是世间人的一个困惑互人真困惑的一个难题无一个人有法通互这个苦难互咱一个满意的答案。为什么有苦难我都遮好人做真侪好代为什么我会有这苦难临到我？有人就安尼讲咯，可能这个苦难是因为你的祖先做什么歹代，所以留到今仔日就是有一个咒诅临到你歹代就临到你，因为祖先留落来这个咒诅。有人讲可能这个是一个因果律所致的就是种瓜得瓜，种豆得豆因果律就是可能有人做歹代顶摆做了歹代然后来你才拄着这款的灾难有人佫讲就是你可能是你家己犯罪所以上帝要刑罚你就是因为家己的罪所致的。有人讲这是天意自然的逐个人嘛会拄着天意咱都无法通免的，无法通避免的，天意就是天意有人讲这是命这个是命你的命就是歹命咯，我的命就是好命咯。你若歹命，怎努力嘛是歹命我若不天意是互我好命我无啥努力我嘛是爽逐项有有的人是安尼认为有的人讲这是不地论毋知影敢若真会安尼袂晓得袂明白，毋知影为什么我会拄着这种代志。但是圣经当中有一本册专门讲这项代志，就是约伯记。约伯记约伯也是这本册内面中心人物，伊名叫做约伯。约伯毋是一个骗出来的一个人物，咱是实在有一个人大概伊就是出生伫公元前伫2000年到1800年左右的这个人伊是伫以色列的东部，或者是死海有加利利海，然后中头是约旦河，下底有一个死海，还是盐海的东边一个所在迄搭的人这个人真好人，圣经形容伊是一个正直的人，真贤良的人而且伊真好业真富裕的人但是这个人一日当中拄着大灾难，一切拢丧失无去了伊非常的艰苦心。后来有朋友来安慰伊，讲一寡真侪话但是无法通安慰伊的心，伊会如痛苦，甲伊咧争论
好，咱今仔日就是对约伯开始，约伯伊的声望伊做人，伊的信仰，伊会做人怎样？圣经伫第一章第一节约伯记第一章第一节到第五节讲到伊是一个乌斯地乌斯地乌斯 U Z 乌斯这个所在有一个人名叫做约伯，伊是一个完全正直、敬畏神、远离恶事的人这道形容伊4项头一项约伯是一个完全人完全人，伊是说逐项个真好势，正直的人伊是人真正直，袂歪过试错乱做的人。伊是一个敬畏上帝的人圣经形容说，若是敬畏上帝的人，要怎样祝福伊是一个远离恶事，歹代志、犯罪的代志，远远的离开无爱掺杂着歹恶事，远离恶事歹代做歹的代志所以用这4个名词这4个诗来形容这个人。那么伊的家庭的财富怎样哇，伊是真好业伫当时是最地好业，迄个地区内面是一个真好业的人。圣经形容伊有家产有7000只羊，7000是偌济就是规大群咱想卖7000个人交7000只羊。规大群规咧较咩咩好咧食草食槐一日出去工人着偌济去咧雇羊有3000骆驼，3000只骆驼，有500对牛500对就是1000只牛咯有500母500只的母驴驴就是当机并且有真侪的仆人婢女，就是车请的人车甲的人，跩婢女工人是真侪这个人伫东方是至大，就是东方迄个地带人是有名声，搁真富裕的一个人那么伊的家庭圣经上是一个真和谐的人真平顺彼此友好真和谐的人圣经第一章第2节到4节到5节安尼讲，第2节讲伊生了7个囝查甫囝有3个是女的3个女的，所以一共10个。伊的囝是按照日子伫家己的家庭来摆设宴席，就请伊的3个姊妹来甲伊相甲食饭食饭欢喜伫遐，可见伫这个所在咱看出这个家庭是真和好、真和谐的家庭那么约伯的家庭，伊的宗教信仰是啥物是毋是有敬虔的生活所以第5节佫讲伊说宴席的日子过了后，伊跩兄弟姊妹相甲宴席的日子过了后约伯就找人去叫因来因着自洁就是着脏遐洗身洗清气，然后说落去就是有祭祀献祭的代志。献祭是一家迄个男主人伊较咱一个祭司咧，来主持迄个宗教的仪式，来献祭敬拜上帝。因为伊讲恐怕我的囝犯了罪心中就气绝神离开神约伯常常安尼做，毋是一摆两摆，是常常安尼做。那约伯伊的痛苦算落去，开始是讲到伊的背景，后来伊拄着真大的痛苦，拄着灾难。这个灾难
伊毋知影什么原因啊？天顶发生的代志，讲到上帝甲魔鬼伫遐咧抗争，伫遐咧辩论，地顶的人毋知影，所以伊伫遐到伊所发生的代志一无所知，就是灾难一波搁一波会来一摆搁再一摆会来。伊一共发生第二波、两波的灾难，头一波真严重啊！啥物啊？伊一日就丧失了伊一切所有的圣经安尼讲，第1章第13节到第19节安尼讲，有伊的工人冲入来厝内来报告托约伯讲啊，伊说一家人叫做400人冲入来。将伊个遐精尸遐动物遐牛羊遐物件甲伊掠去、抢去，并且用刀杀死遐羔羊、羔牛的人。一讲了时阵，另外一个佫冲入来报告说对天顶降落火来将羊群甲仆人消灭了。这个到底是什么款的火咱毋知影，可能是当时火线爆发，还是什么其他的原因，有火来烧将羊群到遐仆人烧死。讲了时阵，佫一个人冲入来报告歹消息，伊讲加略底人就是伫北方的加略，分做3队，将骆驼抢去。并且用刀杀死伊个仆人你讲在了的时阵，佫有一个仆人佫冲入来，伊讲你会惊，10个惊，伫厝内伫咧食饭的时阵想袂到忽然间有对旷野来的一个狂风一个大风风台可能是势力风较无清楚讲。是对旷野，看咱像美国常常有发生个势力旋风对直直光，将遐厝光计无去人一得死。伊说有狂风对旷野吹来来击打房屋的四角，房屋就倒了我少年人10个囝就去得死了说孤单我家一个。我仆人家一个走出来报告，哎呀，一连串失败的报告，拢是歹消息被抢的抢，被杀死的杀死，被烧死的烧死，托厝得死的得死。哎呀，伊跩拢总的财产伫一日内面空铁连行李也无去，所以这个约伯听到这消息非常的艰苦心的。就是撕裂伊的外袍，伊是古早时是用的长袍的衫安尼来，还是分开了掀开，剃光头就伫遐下拜，就是来下拜上帝所以一波灾难了，佫刷落去，第2波的灾难佫再来了就是撒旦魔鬼伫耶和华面头前来打击这个约伯伊要互伊对头到骹底生毒疮圣经讲第8节，约伯就坐伫炉火中用迄花片来刮伊的身躯古早厝有迄个厝挂有迄花片会破的，还破的来刮伊的身躯，真艰苦忍受有疼佫痒手去白去出血用迄个花片来刮，哎呀，真痛苦真难忍受。那么约伯拄着这试炼，拄着这苦难是啥物原因呢？伊家己袂明白
你知影就是伫天顶啊，是有魔鬼撒旦来叫上帝交一寡天使咧组织的时阵上帝讲说：“你有看到我的仆人吗？伊是怎样正直、怎样好的一个人这个魔鬼这个撒旦就来讲是因为你伫输托伊真侪物质上的物件，祝福伊有有羊群钱财逐项皆有是因为你为说伫伊的四周围头怀歹代志袂临到伊所以是因为你的保护上帝你伊说你若是将这个伊的财物甲你摕杀去甲伊毁坏将人的物件甲伊毁坏去，将伊的财物甲伊抢夺去，那么这个人就袂亲像你所讲的真正的敬畏耶和华咯。伊一定会失去了这物质的，以后咧一定会伫面头前来放弃你，就是拒绝你，离开上帝，一定会安尼那么伊说你试捌咧个你试捌个，但是你茫伤伊的性命你做咧试，到底这个约伯是怎样所以经过在魔鬼来攻击伫上帝的恩尊内面迄个权柄抑个是伫上帝，若毋是经过上帝的恩尊魔鬼无法来陷害人，无法来妨害属神的行日。魔鬼是啥物意思撒旦的意思就是敌对者，是敌对上帝甲上帝对敌的，反抗上帝，也是咧害人的咧害人，引诱人犯罪，来欺骗人，引诱人来犯罪，离开上帝，就是撒旦的意思。所以第一摆对抗上帝，对抗了后就拄着大灾难，财产无去，10个囝仔死去第二摆过来攻击的时阵，咱看约伯第一摆的灾难约伯凡在对神有忠心凡在保持伊的正直凡在是敬畏耶和华，伊讲的一项话是互咱后代的人是真做一个好的榜样第二摆攻击的讲神讲是因为你是伤伊这个身外之物，你来伤害伊的身躯还是会得到大病还是伊的生命伊就伫面头前来徛恁你，来徛恁上帝，来拒绝上帝，将上帝放杀，会安尼。所以魔鬼就第二摆的攻击约伯就是用身躯的代志就是互伊规身生毒疮对头顶到骹底，规身个生疮。咱想觅规身生疮生粒也痒也疼也痛苦，倒袂倒，坐袂坐，困袂困行动无利便，规身个疼，所以伊非常的痛苦非常的痛苦。那么约伯受灾难了后，又到底有啥物反应？约伯第一摆受了灾难，就是伊的所有的财产无去了，跩牛羊骆驼，跩囝仔拢总无去了。当时的财产就是安尼，这个牧羊的伫种个这个阿拉伯迄个所在是咧饲牛羊的饲牛羊的畜牧的生理的工作，拢总无去了那么约伯有啥物态度？伊的反应怎样？第一章20节安尼讲，约伯就起来，拆离伊的外袍，剃头剪光头，而且伫上帝面头前拍落来敬拜上帝。这是一个表示伊的痛苦，伊的艰苦心
21节讲，约伯就讲话咯，讲的这话吼真重要，互后代的人吼一个好的榜样。伊讲，伊说我侧身出了老母的胎，也的确会侧身要归回。想死的是耶和华，受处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是应当称颂的，应当学乐的。22节讲，这一切代志顶面啊，约伯所拄着的这一切代志顶面，约伯并无犯罪也无以神为渔王的，渔王就是无随便，这个翻译叫做无随便评论神或者是骂神讲神的歹话，无随便评论神，无伫言语顶面犯罪，也无伫行为顶面犯罪。这就是约伯拄着灾难了后，伊的信心仍然坚固伫第2摆。伊拄着的灾难，就是龟先生独创的非常痛苦的时节伊的太太毋但无来安慰伊，并且伫怎样咧叫做火上加油，都咧火咯，伫咧火下桶都咧下，伊即个添油落去，迄个火搁较大，就是说我都咧听艰苦心你互我搁较艰苦心伊无安慰。反倒来刺激伊叫伊着离开上帝，毋能够敬拜上帝咯。所以圣经是安尼讲，伊的妻子对伊讲伊说：你仍然要保守你的纯正吗？你放杀上帝死去较好死了吧放杀上帝去死哇，这个是真歹听。咱有一个这款的妻子对待丈夫讲这款的话后来咱看圣经对这款的女的无搁提伊的名咯。到底以后是怎样无搁讲这个妻子的名。这款的妻子实在真无拄好所以约伯就即怪就骂伊的太太讲，约伯却对伊讲你讲了一个愚妄的话你是一个愚妄的妇人人哎呀，难道咱对神手中得到福气，咸也袂对神得到灾厄吗？说落去讲说，伫这一切代志顶，约伯并无以嘴来犯罪。意思就是无错嘴，也无骂，无啥物歹话，也无咒诅的话是无伫口条顶面犯罪。所以咱看这个约伯，就是伫苦难当中，伊会对神的态度，对上帝的绝对的信心咱看伊说，想死的是耶和华，受处的是耶和华。第一搭证明讲，伊以上帝假做是一个真有权柄伊服从神的权柄，神有权柄咱互咱，神也有伊的权柄咱摕去。咱人只有顺服伫神的面头前，可能就是咱毋知影神伫咱的生命当中有伊好的安排咱只有顺服，万事互相效力。叫听神的人会得到益处虽然咱现在毋知影拄着跩是啥物原因但是咱袂用因着跩苦难离开神，因为跩苦难咱来犯罪，所以火上佮加油是袂做的。后来拄着跩灾难了后损失了跩家产，身躯佮着变。佮拄着伊的无同情伊的这个太太对待伊这款的情形，要叫伊去死哎呀，真艰苦心所以叫做什么身心灵受创伤，艰苦心。
所以伊个三个朋友啊，对前方的所在来啊，一个叫做以利法，一个叫做以略达，一个叫做所法。因三个沙约啊，对前方的所在来啊，来见，为着是要来安慰伫伊的艰苦心拄着灾难的时阵来安慰、来勉励。所以开始的时阵，因做来啊，看到这个约伯啊，规身煞袂忍的咯啊，则惨啊，就伫遐咧痛哭，大声伫遐咧嚎并且摕遐土粉哦，安尼添起半空中落来，对头顶到身躯的个土粉，这是当时表示同情、艰苦心的一款的动作那么因这三个朋友就坐伫地顶伊伫遐约伯坐伫涂骹咧，伊也是坐伫遐边头7年7日7年7日无讲半句话，就是静静坐咧遐7年7日，表示对伊的同情对伊的同情。后来因三个朋友就讲话了伫遮咱有看出伊三个朋友甲约伯个真亲密的关系后来就讲话，伊三个朋友讲的差不多送本来是要安慰，但是变做责备。责备是啥物啊？伊说约伯可能是你犯罪呢上帝要遮着你在犯罪，你若无悔改上帝就是安尼咧刑罚你要刑罚你，所以你着伫神的面头前认罪是因为你做毋对你毋着认罪，上帝才会赦免你。但是约瑟反省伊家己的生活，过去的生活都无做啥物歹但是伊袂明白为虾米上帝对伊有即款的情形那有灾难临到伊伊无法通解答这个问题。伊朋友向伊所讲的这话也是对伊无啥物帮助，无法通真正安慰。到第四个朋友来的时阵，第四个朋友叫做以利户出现的时阵，伊甲因讲伊说咱正直的人有时嘛是犯一件无心的罪。咱无心的犯罪，但是犯上帝可能是要借着安尼来责罚你，要来刑罚你所以你着伫神的面头前悔改伊讲有时咱有无犯罪上帝刑罚咱一方面也是要叫咱迄个骄傲的心叫悔改，毋通伤过骄傲。有时咱咧靠咱的家己的力量咱的气力，咱的智慧知识来互咱较好业。但是有时咱因为咱成功了，有时会骄傲上帝可能会借着跩苦咱互咱较放落来，毋通伤过空堪，毋通伤过骄傲这就是伊的朋友，第四个朋友所讲的话但是伊这话对约伯也是无法通得到安慰伊的问题就是说，我为什么会受到这么大的灾难我袂明白我都毋是一个歹人我就对我的行为都真检举我就是真好对人对我的家庭都是真好是一个正直的人。为什么我还阁拄着这灾难？这是世间的人常常拄着问题、拄着灾难时所问的一个问题。我逐摆都去做礼拜敢若是我哪会拄着这灾难我都去伫咧家主日学对青年团契诗班参加祈祷会，为什么我还阁会拄着这些代志咱就怪神咯。神你无公平神你对人无好神你讲说你著真向个刑罚严明有罪的人才刑罚你，无罪的人你会想死。原来毋是安尼我发好咯，还阁会拄着这灾难
我帮助教会发做了，还会拄着这灾难啊！有时咱会安尼想啊，咱若安尼想吼，可能就中魔鬼的诡计咯啊！那个说落去，上帝回答，上帝回答，上帝伫对38章到41章一搭讲啊。真侪跩，伊创造天地万物，伊一个真奇妙、真奥妙的代志来烦问约伯。你袂明白吗？是啊，跩世间的代志哦，跩自然界的代志，你嘛袂明白。但是你嘛是安尼顺服落去，检视，你知影这个天地，我创造这个天地，这个地是遮大，这个地伊有根基无？上我立即个根基啊！我立根基的时阵，你伫倒落啊！到底即个地的根基是上我立的啊？为什么地都无根基啊，都无铺条啊？干来个吊伫即个宇宙遮大的空中啊，吊咧个袂落落来，也袂飞去一搭，也无飞去一搭，都逐日都按照规矩安尼写即练个练者。说逐日是安尼啊，真有规矩啊！是上啊，托伊即款的力量啊，上啊，甲伊创的啊。你回答我，也阁有跩动物界、跩自然界的物件，问即个约伯，约伯说：“我毋知啊，我袂晓答复啊。”所以伫遮上帝开了伊的目睭，开了伊的心窍，落去才说啊，原来神是遮伟大的。所以，伊就家己谦卑落来伊家己认得，伊承认伊的智慧是真美衰。伊毋知影神迄个的大能甲权柄啊。所以后来伊回答上帝圣经安尼讲，约伯回答耶和华讲：说我知影你万事拢会做，你的旨意无法人乱做的上用无知的话互你的旨意来稳总呢我所讲的是我家己袂明白的，这代志太过奇妙了是我毋知影，求你来指教我伊为着家己的无罪来分辨，讲了真侪话，我都无犯罪，干哪有讲真侪在下头我，伊的朋友所讲的话也是空空洞洞，无法人安慰，无法人讲出为什么有这代志，为什么有这灾难，就是要叫人知影，伫这个宇宙间当中有真侪这自然的物件，咱无法人解释，就是咱的灾难，也是伫这个大自然当中的一部分。咱虽然袂明白，但是神伫伊的大能权柄，叫伊的智慧当中有家己的旨意，咱无法人明白。所以到第5节，伊讲：我将钱约伯讲，我将钱风闻有你我听说有你现在亲目看到你因此呢，我掩恶家己用尘土伫尘土甲个炭火的当中懊悔，我是实实在在的懊悔咯。我崇拜是凭着家己的智慧来了解上帝，用家己的言语来质问上帝。现在上帝用在大自然，用伊的创造开了我的目睭，开了我的心窍，互我的属灵的目睭看见了上帝，互我知影我的家己的无知，我家己的无能，所以我着谦卑，我着顺服上帝。你怎样带领我？所以约伯就顺服了上帝并且伊谦卑伊家己。所以伫遮顶面咱可能看出什么后来咱可能看出这个约伯伫42章1节到第5节所讲的话当中表现出伊家己的懊悔悔改毋是因为伊犯什么罪才懊悔，
乃是因为伫患难当中对神的缺欠信心，缺欠倚靠上帝心当伊听见了上帝会跩即段话的时阵伊就对上帝开了伊信心的目睭搁较相信神，搁较接受上帝伫伊一生的当中的计划甲安排搁较一项伊了解的就是伫患难当中有神甲伊同在，这是一个款的福气是真宝贝一项代志。咱伫苦难当中，若无上帝的同在来支撑咱的力量，咱内在的气力甲信心咱这个人就垮掉了所以约伯伊后悔家己所讲的话讲了遮多的话是无路用的，但是伊后来决定要谦卑家己伫神的面头前但是上帝无责备伊讲的话伫苦难当中所讲的话因为约伯伫绝望伫苦难当中一直保持对神的忠实，对神的迄款的正直的心，做人的正直的心，伊无放弃这个正直的道路所以上帝学落去我的仆人反倒你责备伊三个朋友所讲的话伊三摆伊四摆上帝四摆讲到约伯说我的仆人，可见神对约伯即款对神的信心甲坚持正直的即款对上帝对伊有一个接纳伊、悦纳伊的表现来学落伊了后呢，上帝就讲讲，伊要祝福伊，加倍的祝福伊。所以42章第10节，上帝怎样祝福伊呢？圣经安尼讲，约伯伫伊的朋友为伊的朋友祈祷，耶和华就互约伯对苦难当中转过来。咱伫苦难当中，咱一直苦难当中无改变那么咱的苦难迄个伤心。定伫遐，上帝互咱开咱的目睭的时阵，甲咱开咱属灵的目睭，上帝伊看见咱有改变了，上帝就对苦难当中转回，并且耶和华赐互伊的比以前的所有的这些财产加倍。圣经讲加倍。就是加倍的祝福，顶摆有啥物，伊就是加倍。顶摆有100，一摆变做200。顶摆是几千只羊，实在是7000只羊，实在是14000只羊，是加倍。顶摆有10个斤现在有10个斤但是为什么无20个无加倍因为过去的迄死去的，伫天顶无死，甲上帝同在，伫地顶。又够另外10个，所以10加10就是加倍咯，20个咯所以结论甲咱讲咱应该着向约伯来学习学习伊伫灾难当中，无伫行为顶面犯罪，伫口条顶面、讲话顶面也是无犯罪这个金句咱着安尼记起来，咱甲默念。约伯安尼讲，说我赤身出了庙台，也的确要赤身归回赏赐的是耶和华，收取的、提起的也是耶和华。耶和华的名是应该称颂的应该学落的圣经讲，伫一切代志顶面，约伯并无犯罪，也无以神为渔网就是随便评论上帝。所以，伫遮咱看到这个约伯伫灾难当中得胜了。OK， 佮讲者魔鬼常常利用人，魔鬼甲上帝伫遐伫咧竞争伫咧评论的是因为什么人敢若是
若要敬拜上帝啊，是人有目的的啊。伊讲人啊，是因为上帝哦，你赐予伊物质顶面啊，伊才要敬拜你，伊才要辛苦你啊。所以人哦，伫地顶哦，做啊真乖，做啊真好啊，做啊咱就做人道德真好做了真侪好代志捐献真侪代志。这个是啥物啊？是因果呢？上帝才祝福你啊，因为你安尼上帝才好。伫物质顶面伫各方面来祝福你啊，所以魔鬼撒旦伊会向的伊的理论就是因果信仰论。因果信仰论就是人因为要得到上帝的祝福，所以伊才最好也要敬拜上帝、跟得上帝、信靠上帝是因为伊最好才要得上帝的这个赏赐福气伊个因为有头前的做跩好代，然后上帝才要互你跩赏赐，所以魔鬼撒旦伊就来试探，说上帝因为你保护伊你维持伊你看顾伊祝福伊你若将跩摕走跩物质摕走，伊一定会伫人面头前就对你拒绝你。无要伫上帝，无要信靠上帝咯。这个叫做因果论。说上帝是因着在物质的顶面使徒人来较咱亲像来引诱人，来骗人当然骗到讨因敬拜上帝，因为上帝说我要互你福气，我要赏赐在物质的物件。但是对约伯的试炼了后互人试出，虽然约伯失去了一切身躯甲物质的一切，但是伊仍然保持忠心，保持信心，行到尾。所以魔鬼的这个人，伊的这个信仰因果论是毋对的。可能世间人的信仰是安尼，世间人一般的信仰是啥物啊？到了一尊佛较醒。我就拜迄阵，即尊佛若无啥，我就搁刷换另外一仙佛，换一仙佛所以伊是世间人就说到了即仙较有应验我就拜迄仙；到了即仙佛，我有求必应我就敬拜。我若有求无要互我就换另外一仙佛这个是较咱亲像糖果论、糖果论。上帝若互我甜的、互我糖我就对上帝较好；上帝若无互我糖我就无。咱像一个家长还是一个朋友说我互你糖你着较乖咧你着听我爸母的喙你说所以就互伊糖伊就较乖。若无糖伊就无听喙咯。上帝毋是用即款的办法上帝是对约伯这个人的心顶来试出这个真正跟随上帝的人信靠上帝的人，毋是以物质还是伫顺利的当中才要信靠上帝，无顺利的时阵就离开上帝。真正的信仰对上帝信仰并毋是安尼的，毋是安尼的。咱看圣经有真侪保罗。伊为着敬拜上帝传福音掠去关呢，伊反在伫骹躯内面唱诗祈祷赞美上帝。伫苦难当中，伊仍然是安尼对神的忠心。咱看但以理一摆搁再一摆的苦难，但是对到尾伊虽然未明白为什么拄着苦难，但是到最后的时阵伊才明白。我苦难当中是有上帝美好的旨意，是为着要救以色列人全家，是要救这个埃及全国的百姓，甲四周围的人上帝有安排，所以伊才安慰伊的兄弟，毋通将这项代志来烦恼我会袂报复恁，因为上帝的美意是安尼。所以兄弟姊妹，咱
伫即款的灾难当中啊，咱对神的态度知影？有时咱伫生理的失败，咱家庭的失败，丧失了真侪钱，咱就离开了神。神若是互我趁啊真侪钱，我才要敬拜，我要对神较好。上帝若互我拄着这灾难啊，咱就离开神啊！即款是最得大的损失。正亲像迄个约伯的太太安尼，上帝对你，互你拄着这代志，你敢若要搁敬拜，对伊忠心啊？你去死就较好啊！哎呀，盼望咱毋是即款的情形，所以兄弟姊妹，咱今仔日来到神的面头前，看到约瑟即款的对坚持伊的信心到落尾，虽然试炼真大，灾难真厉害，但是伊仍然对神的忠心，对神的信心，对头到尾。有始有终，有头有尾，毋是有头无尾。咱对上帝的信仰甲信心应该是安尼，有头有尾。上帝的祝福，咱虽然甲约伯所拄着的灾难无同，上帝对伊的想事是安尼，咱无一定会叫约伯相同，但是咱忠心到底，一定得到上帝的祝福。咱心中才有迄个真正的平安，有永远的荣耀冠冕听候着咱。咱三甲额头祈祷，亲爱的主啊，阮感谢你，借着约伯的生平，拄着的灾难，互阮来向伊学习。真侪时阵，阮真亏欠。拄着小可的问题，阮就离开神；拄着物质上的损失，阮就评论神，随便讲神的歹话，并且无去教会，无祈祷，无读经，无甲主亲近哦，就远远的离开上帝，行世间的道路。这是最大的损失虽然阮忠心到底，有地顶的一寡损失，但是阮伫上帝内面更较大的福气，是咧听候着阮。阮感谢上帝，求主你来帮助现在伫苦难当中的兄弟姊妹，无论伫边厝咧，伫家庭当中，还是拄着任何是生理顶面，还是拄着在困难的问题，求主你互因开力，加添因力量，互因忠心到底来跟随你。我来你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